好，这个就是那个悬盖机上盖的视频。那目前呢，上面没有盖子的。好呀，刘刚，小杰。打开气，不是直接开机升级。哪个不是？好，开气，开气。开关了。开气了吗？好，先开气。好，再见。好。好，这里有个光电。好。当光电照到盖子的时候，那它机器就会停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平时走一下。走，看干湿绷带走过去。这就两个。OK， 好。当中间没有盖子的时候，输送带就要继续启动了。我说拿手挡一挡那个装置出来。好，那当有东西需要做光电的时候，它又停了。好，然后一走开，它又动作了。也就是说，当水道是满的时候，盖子它就停止工作了。OK。